川普政府星期四宣布美国退出巴黎气候变化协定，国际社会纷纷表示反对。川普总统要求美国最高法院恢复针对六个以穆斯林为主的国家的旅行禁令。俄罗斯总统普京周五敦促美国商界帮助美俄双方恢复正常的政治对话，以及改善目前处于冰点的美俄关系。中国时间6月3号星期六，欢迎收看《美国观察》，我是乔战，我是平章，我们从美国首都华盛顿向各位观众问好。好的，首先让我们来关注今天的头条新闻。川普总统星期四宣布美国退出巴黎气候变化协定。国际社会对此迅速做出反应，一起来看详细报道。抗议人士在白宫外面集会，巴黎市政厅也被绿色灯光点亮，对美国总统川普宣布美国退出巴黎气候变化协定做出反应。美国将退出巴黎气候协定。具有历史意义的巴黎气候协定有将近200个国家签署，承诺减少温室气体排放，治理气候变化。巴黎气候协定是奥巴马政府带头推动的，前总统奥巴马立即对川普的决定表示谴责。奥巴马发表声明说，没有退出巴黎气候协定的国家将会享受创造新就业与新产业所带来的好处。法国总统马克龙等很多国际社会领导人也对川普提出了批评。我尊重他的决定，但我认为这其实是个错误，无论对美国还是对我们的地球都是一个错误。联合国称美国退出巴黎气候协定是国际社会努力推动全球安全的一个重大挫折。巴黎气候协定2015年得到整个国际社会的认可，因为各国都意识到气候变化已经产生的严重后果，以及治理气候变化可以带来的可观机遇。德国总理默克尔当天早些时候已经预计川普会决定退出协定，他重申对巴黎气候协定的支持，同时鼓励其他主要国家领导人继续联手治理气候变化。我可以说，德国将继续履行巴黎气候协定的义务，这项协定也是欧洲框架的一部分。我认为巴黎气候协定也是确定全球化走向的带有根本性的承诺。我很高兴地球上的其他国家也这样认为。美国退出之后，世界上没有签署巴黎气候协定的国家就变成了3个，另外2个是尼加拉瓜和叙利亚。美国之音记者奥尼华盛顿报道。稍后我们会在今天的节目当中邀请专家为您详细解析川普总统究竟为什么要坚持退出巴黎气候协议，川普总统的这个决定会带来哪些影响。欢迎持续锁定今天的美国观察。继续来关注新闻。美国总统川普要求美国最高法院恢复针对6个以穆斯林为主的国家的旅行禁令。川普政府星期四要求最高法院重新审核旅行禁令的合法性。此前旅行禁令已被下级法院阻止。那么在另外一方面，俄罗斯总统普京星期五敦促美国商界领袖帮助改善美俄关系。普京在圣彼得堡的一个经济论坛上向美国工商界高级代表发表讲话时说，美俄关系处于1991年冷战结束以来最低点。普京说他将继续与美国总统川普进行沟通。普京试图减少全球对川普宣布美国退出巴黎气候协议的担忧，他呼吁世界各国领导人在这一问题上与川普合作。普京还说，川普承诺可以就美国加入巴黎气候协议达成某种妥协。川普政府考虑归还俄罗斯政府在美国东部的2个设施，以换取莫斯科解除美国驻圣彼得堡领事馆的建设冻结令，并停止骚扰美国驻俄罗斯的外交官。这2个设施去年被奥巴马政府关闭。那么，美国劳工部周五公布5月份的失业率为4.3%，比之前略有下降，达16年来的最低水平。有关详情，我们现在就连线美国之音记者许湘云为我们介绍。湘云。好的，乔战。联邦劳工部星期五公布的统计显示，美国5月份增加了138,000份就业，这低于投资者的预期，也低于去年就业的平均增长率。部分分析人士认为，失业率下降的原因是重新找工作的人变少了，也就不能再算作失业者。美联储负责人本月晚些时候讨论利率问题时，会参考就业市场等因素。美联储可以通过升息来抵御通胀的冲击，但升息通常会减缓经济的增长。
一般预计美联储会把利率调高0.25个百分点。在另一方面，美国贸易赤字今年四月份增长超过5%，创下最大的增幅。原因是美国汽车的全球销售下降，而外国手机等商品的进口却增加了。时间交还给主持人。好的，感谢美国之音记者许湘云的报道。第16届香格里拉亚太安全对话星期五在新加坡开幕，澳大利亚总理在开幕参会上呼吁与会国家遵守规则。与此同时，美国的领导地位受到了一些亚太国家的质疑。我们现在就连线正在新加坡采访这次安全峰会的美国之音记者李宝。李宝，你好。你好，你好，各位好。李宝，我们知道澳大利亚的总理特恩布尔在这次香格里拉的对话中是发表了主题演讲，那么他这次演讲的主题是什么呢？对，这次演讲的主题呢，他是用了大概40分钟的时间哈，发表这个演讲。那么大家呢期待的就是说，哦，说他能够说出澳大利亚到底希望能够在这个地区的安全这个事务中扮演什么角色。那么他是不负众望，在这个40分钟的这个节目中呢，说出了澳大利亚的期待。澳大利亚的期待就是什么呢？大家都要遵守这个以规则基于规则的安全秩序，而且大家都不要去做那些违反规则的事情。他用了一个中国人喜欢用的这个说法，就是说大鱼吃小鱼，小鱼吃虾米。他说呢，这样做呢是很不合适的。那么他的这个国防部长呢，在今天早些时候呢，星期五的早些时候呢，就是说也在一次的会议中说呢，澳大利亚呢确实是能够这个起到地区的领导角色，至少可以担当一部分的领导角色。那么我们来听听这位国防部长的说法，谢谢。保持基于规则的架构，因为有了这个架构，我们才能发展到今天的水平。这意味着我们要合作，不要单方面采取行动夺取和建造领土，或在有争议地区实施军事化。这也意味着在国际法的框架下竞争，而不是通过腐败、干预或胁迫等手段赢得自己的利益。好，刚才是澳大利亚总理他的说法，他在今天这个在开幕式上的说法。然后呢，他的国防部长佩恩呢，也在这个早些时候呢，说出了这个澳大利亚的心声。我们来听听澳大利亚国防部长的说法，谢谢。这给了我们一个机会，让我们对充满变数、挑战性很大的地区战略环境做出回应。Strategic environment。那么除了澳大利亚之外呢，其实呢，亚太许多的国家呢，也在评估他们各自的这个还有共同面对的安全挑战，到底是不是应该采取一些自救的方式，还是应该在一起合作防卫这样一些措施来面对这个亚洲的安全挑战。我们李宝，我们知道美国是派出了比往年更加强大的阵容来出席今年的香格里拉对话啊，但是亚太地区的很多国家似乎对美国在该地区的实力和领导地位并不感到乐观，这是为什么呢？这其实呢就是跟川普总统的一些做法有关啊，比如说在这个刚才在节目中提到的巴黎气候协定，这些确实是让包括澳大利亚总理特恩布尔这样的这些美国的亲朋好友啊，对这个行动，美国的行动感到非常的失望。另外还有一些包括退出 TPP 啊，跨太平洋伙伴关系这样一些这个做法呢，确实是非常的这个不满意。但是呢，他们还是认为呢，这个美国应该这个也是有能力采取这个领导角色的。我采访了一下这个香格里拉论坛的高级研究员钟伟伦呢，他对美国之音说呢，他说川普总统的这些做法呢，其实呢使得马蒂斯部长在接下来大概5个小时以后发表的这个演讲呢，使得他的这个工作特别难做。我们来听听钟先生的说法。America can say that we want to maintain leadership. 美国自称我们要保持领导地位，但你却退出跨太平洋合作关系，还要对实行了约20年之久的北美自由贸易协定重新举行谈判。你不能这么做，因为这些做法自相矛盾，不符合逻辑。你不能一方面说要保持在气候变化议题上的领导地位，一方面又退出巴黎气候协定。所以我认为马蒂斯将军如果明天早上要谈美国领导地位的话，他的任务会很艰巨。那尽管如此啊，就是说很多国家的代表说虽然他这个马蒂斯的这个
工作不好做。另外呢，这个川普总统这样的这些做法呢，令他们不满意。但是呢，他们还是会非常聚精会神的来听这个马蒂斯部长呢，过个几个小时以后的这个发言。嗯，李宝，我们也注意到中国代表团的级别这次和往年比更低了。那这是否意味着中国降低了参与地区安全事务的愿望呢？根据主办方的说法呢，不是。还有呢，根据我在这个会议当中呢所了解到，直接跟中国人民解放军的一些高级官员跟他们聊，他们都不认为这是一个这样的一个表现。他们认为这一次呢，之所以派不出这个四星级、三星级的这样的大将或者是中将或者上将来这个领导率队，加入这次的相会的会这个论坛的话呢，是因为中国国内本身的情况，包括一些军队改革，还有十九大即将召开，中国本身自己还没有准备好，怎么样去一个应对这些怎么跟这个地区的国家来建立这样的联系，所以呢，在目前情况下呢，派出中将一级的是非常合适的，但是他们保证会在下一届的这个香格里拉论坛当中呢，派出更高级别的这个官员来代表中国，来表达中国的立场，然后呢，跟中国的其他一些邻国一起呢，为着这个地区的和平、地区安全和和平努力。嗯，好的，谢谢李宝在新加坡的连线报道。现在正值天安门事件28周年之际，《纽约时报》刊登了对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前驻北京站站长齐迈可的采访，谈这位曾驻中国7年并全程报道了天安门事件的美国记者是如何看待美国记者在中国的采访工作的。今天的媒体观察，我们来看看齐迈可对于这段往事的回忆，以及他对天安门事件28年后的中国政局的看法。海涛你好。乔丹你好。你好，我们知道这个 CNN 当年对这个6·4事件还有1989年春天发生在中国北京的事儿的这个报道哈，是令美国读者印象深刻。是而且这个全球闻名啊，可以说的这个坦克人的这张照片也是通过 CNN 这个渠道流出来的。是那么这个现在当年驻北京站的这个站长齐迈可哈，他在28年后的今天是如何回忆六四这一天的？是这样，《纽约时报》呢，就是采访了齐迈可。当然，他通过这个就是邮件采访啊，就是问了齐迈可一些问题。那么齐迈可就回答了《纽约时》的一些问题。那么《纽约时》嘛，今天把这段采访就登出来。他主要是请这个齐迈可来谈一谈。他是个资深的这个中国报道记者，他后来又驻香港 ，CNN 把他派到香港，后来在美国研究美中关系问题。他呢，主要想请他来谈谈28年六四过去28年了。你怎么样来看这个六四当年那场这个军事镇压对今天中国政局的影响，以及对这个中美关系的影响？主要是请这个齐迈可来谈谈他对这几个方面的印象。嗯，好的。那这个齐迈可对于当年六四是不是发生了屠杀这个论断，或者说这个说法，他是如何判断的呢？他也是这么说，就是天安门大屠杀。后来好多就是外国的民众和研究者都是用这个天安门 massacre 来形容六四，六三晚上、六四白天，就是以及后来那几天发生的这个事件，镇压事件、流血事件、严重流血事件。那么，后来现在呢，就是说有一些人就说，包括中国政府认为没有发生什么天安门屠杀，天安门广场上没有死一个人。中国政府的说法就是天安门广场上没有死一个人。齐迈可现在认为中国政府的话也许是部分上来说是对的，因为真正的所谓的屠杀，现在你不过是有的资料说是300多人死了300多人，还有天安门母亲们说是死了300多人，还有的说是死了中国这个自己内部消息透露出来死了700多人。但是无论如何，那几天发生的确是死了很多人。那么齐迈可现在认为呢，就是当时很多的屠杀是发生在那个从那个五棵松一带到天安门广场，就是长安大街这一带，还有那面向这个天安门广场进发的这一带，主要是发生在长安街上，而不是发生在天安门广场上。现在这个观点呢，是齐迈可也认同的。嗯，那么就是他对这个六四事件，他给出的结论是什么样的呢？他给出的结论就是说，当时他们西方记者呢，他首先是他给了一个假设，就是说美国记者在中国对中国的报道、对世界对中国的看法的影响，是非常之大的。
他有这么一个假设，他说基于这个假设上呢，就是说美国记者对中国的报道，特别是对六四事件的报道呢，是从很大程度上影响了西方的这个记者的观点，同时也影响了中国政府的在今后的走向。他的意思上就是说，中国政府通过这么一个事件，以及西方对这个，特别是美国对中国政府在六四镇压问题上的反应，促使了美国促使了中国政府在很多方面吸取了这个经验和教训。他说还有一点就是说，不管怎么说，这个共产党政权是他不会放弃这个，因为有几个人来示威，甚至上百万的示威，他就会放弃使用自己的就是权力，放弃自己的权力。他说无论如何会不惜一切手段，甚至动用武力来保护保卫这个自己的权利的。嗯，好的，那我们感谢美国之音记者海涛做客演播室，为我们带来的详细报道，谢谢。好，谢谢。我将退出巴黎气候协议，此举将会对美国乃至世界的环境、经济、政治、外交带来何种影响？美国观察邀请专家为您解读。美国之音电视、广播、网络全方位报道，再添加即时掌中新闻，手机轻松开启中文环境，平板电脑搜寻个性化内容，离线在线，随时随地观看阅读，快讯提醒功能抢先读取最新消息。您还可以将自己的视频、图片和音频与我们分享。新应用程序适用于手机和各类平板电脑。赶快来下载免费的 VOA 新闻应用程序。美国精神，美国价值，世界脉搏，全球焦点。美国观察与您同行，在国会，在白宫，在现场。周二到周六，每天清晨六点 ，VOA 卫视《美国观察》。川普政府星期四宣布美国退出巴黎气候变化协定，国际社会纷纷表示反对。美国劳工部周五公布统计数据，美国今年五月份失业率为4.3%，比之前略有下降，达到16年来的最低水平。香格里拉亚太安全对话周五开幕，澳大利亚总理呼吁各方都要遵守规则。在六四事件28周年纪念之际，美国国会及行政当局中国委员会的两党议员在一封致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的联名信中，呼吁中国政府解除限制，允许人们公开地讨论天安门事件，并且停止报复和打压寻找在事件中死亡或者失踪亲人信息的人士，比如天安门母亲。他们还对因纪念六四而遭到拘押、监禁或者其他限制的人士表示担忧，并敦促中国政府无条件释放他们。那么在另外一方面，川普总统宣布美国退出具有里程碑意义的巴黎气候协定，这个决定在美国国内引发争议。环保活动人士和前奥巴马政府官员对他们多年辛劳付诸东流感到失望。The U.S. has always been the strongest. 在这种平等参与的事物上，美国一直是最坚定和观念最进步的谈判者。如果美国不加入谈判，你们就失去了最强力和最有说服力的声音，来保证巴黎协定履行其承诺。Voices to make sure that Paris fulfills that promise. 更加令人惊讶的是，美国一些最有影响力的商界领袖们在主要媒体上大篇幅驳斥川普有关巴黎协定使工作机会和竞争力减少的言论。全球最赚钱的企业是美国的企业，他们也是最聪明的。他们说，嘿，
我是苹果、谷歌、微软、福特，不管是哪一家，他们正在大举投资清洁能源，因为他们不想落在后面。川普核心圈子的一些成员，包括他的女儿伊万卡、女婿库什纳以及重要内阁成员，据说都强烈反对退出巴黎协定，但支持者说最终还是要落到经济这个问题上来。他认为前任政府的这些规定和气候能源政策损害美国经济，伤害人民，妨碍就业增加，而且并非美国的利益所在。尽管川普表示美国有可能就新条款进行谈判，他的决定也被认为会造成深远的后果。太空探索技术 SpaceX 创始人、身价亿万的投资人马斯克星期四宣布退出由川普任命的白宫顾问团。美国之音记者海英莱英白宫报道。那么美国前总统奥巴马也对此发表声明，认为这个决定使得美国失去了领导地位，但是他也说美国地方政府都已经采取减排措施，以实际行动支持巴黎气候协定。他说我们将就此进行深入讨论，有关详情请继续收看美国观察。好的，欢迎回到美国观察。本周四，川普总统在白宫的玫瑰园正式宣布美国将退出巴黎气候协议。在此之前，围绕美国到底是否应该退出这个经过了多年的艰苦谈判，才最终让世界195个国家都共同签署了的具有历史里程碑意义的协议，美国的国内外是掀起了一轮又一轮的讨论，甚至是激辩。那么川普总统为什么要坚持退出巴黎气候协议？川普的这个决定会给美国乃至世界的环境、经济、政治、外交带来何种影响？今天我们邀请两位嘉宾一起来探讨这些话题。两位嘉宾，一位是和我坐在一起的世界观察研究所的高级研究员马海冰先生，还有一位是通过 Skype 参与讨论的乔治梅森大学政策政府与国际事务学院副院长万明教授。欢迎二位今天参加我们的节目。谢谢。是海冰，那我们就先从你开始。我知道你是研究气候变化问题的专家，那么对于巴黎气候协议你也非常的熟悉啊。那么如果要让你用非常简练的语言来总结概括一下巴黎气候协议，它最核心的条款是什么？它最核心的条款其实在巴黎协议之前是确定的，就是各个国家提出来的那个国家自主减排的那个贡献度。巴黎协议只是说把这个贡献度用那个具有法律约束力的形式确认下来。什么叫做贡献度？减排目标还是说金钱上的、就是它包括一系列的那个特别集中的那个最核心条款，就是你的减排的一个目标，就是说到多少年从哪一年为基础减排多少，然后这个你的减排量覆盖多什么行业，覆盖是不是覆盖所有的那个温室气体这样，然后怎么去汇报，怎么去那个就是说量化你的那个减排目标，主要是这样的。但是这个条款当中并没有详细的规定各个国家要采取什么样的政策来实现这样的减排目标，比如说它不会要求你美国在多少多少年之内必须要关闭多少多少家这个燃煤的电厂，没有那么详细的。对，因为那些东西都是在你确定好目标之后由各个国家自主来决定的。这也是它那个之所以能够成功，就是说之所以这么多国家能够签署的原因，就是它你只要提出你的目标，具体怎么做，你可以有各种各样灵活的方式，所以这个国家才各国家才觉得我有这样的一定的自主权，有这么多的灵活度，才可以去那点，而且没有规定各国家怎么去比较它是否有公平的问题，就是说这个在此前其实是一个问题，就是因为川普总统是多次在抨击这个协议的时候就认为这个协议对美国是不公平的。是。那么巴黎气候协议当中具体有哪些条款会使得包括川普总统在内的一些人认为这对美国是不公平的？我认为川普总统可能没有太了解这个条款的那个含义。从公平度来说，当然有各种各样的争议了，就比如说按照什么样的那个标准来算才是公平的，比如说按照历史累积排放量来说来划分各个国家该减排多少，还是说按现在的那个各个国家的那个减排排放量来放。但是无论怎么划分，美国目前在那个巴黎协定中所承诺做的都是不公平的，就是对美国来说，他应当做出更多。其实对全世界各国一样，都应当做出更多。就是说，所以川普总统的意思是觉得美国要求美国减排的这个量太大了，但是你是认为这个其实相对来说还是小的，是吗？对，真的是很小的。就是说，你科学家已经做出各种就是说检验措施了。就算把那个巴黎协定195个国家所有的那个减排措施都执行，
全球气温还是会升温3.3度以上。嗯，就是说，但是川普总统可能是认为其他国家怎么就减那么一点，美国为什么要减这么多？但是你历史累计排放量来说，美国排放量是其他所有国家的那个，就是可以说是那个都多于它。然后按照人均排放量来说，目前美国依然是全世界那个就是说人均排放量最高的国家。是因为美国只占世界4%的人口，但是是第二大排放量的国家。对对对，而刚才你提到了说这是以一种法律的形式把这些条款规定下来，但其实巴黎气候协议是一个不具有强制执行力的条款。它那个所谓的法律协议是从国际协议的这个法律形态说，那但你说整个国际协议都没有任何就说所谓法律，你从国内法的角度说你违背它是有后果的，是有惩罚性措施的，这个在这个国际协议方面是不存在的，就是说任何国际协议你都不会存在那个都是不会存在这种就是说你受到惩罚这种结果。所谓的协定更多是一种这种国家的那个信誉度，就是说这么多国家都承认了都加入这个协定，然后你宣布退出，这就觉得你和整个世界的一个规则一种新的规则在作对，就是说其他国家可以继续玩下去，你所付出的代价可能就是其他国家不带你玩。但是因为它没有这样的强制执行力，就会使得比如说像美国这种比较重视自己国际信誉度的国家就会非常的努力来实现这样的目标。但是有一些不太那么重视自己国际声誉的国家，它虽然签了这个协议，但是它又不那么做，这反而会使得美国处于一个更严重的这个竞争劣势上，这是川普总统的这个一个基本的。但是从目前的结果来看，美国恰恰是第一个那个宣布退出的，其他国家都还遵循的好好的，而且绝大部分国家都在表示，就是说，自从川普昨天宣布以后，就是说，至少是最重要的那些国家都宣布他们会继续执行巴黎协定，甚至会更加大他们的野心，就是说把那个就是说减排的那个方案。要提得更高。海边这里我还想提到一点，就是说为什么对于是否要留在巴黎气候协议当中的这个争论会很自然的导向传统能源跟新能源之争，就好像在巴黎气候协议的这个框架之内，传统能源和新能源变成了一个零和游戏。我的意思是说，就是为什么就是普遍会认为如果你留在巴黎气候协议里面，那么你就一定会伤害到传统能源，如果你退出巴黎气候协议，你就一定会伤害到新能源，这个确实是有这种必然性吗？我觉得不能用伤害来表达这种概念。我们对待能源的态度，能源只是一个手段，是使你的那个社会福利变得更好。社会福利很重要的一方面是健康环境。传统能源它目前的问题就是说，它已经造成了一个气候变化的那个结果，气候变化最终的结果又会对民生产生很重要的那个影响。在这种条件下，传统能源势必要那个退出，然后让位给那个新能源，是这样一种意思，就是说。有没有巴黎协议，这个趋势必然要存在。只要每个人认识到那个气候变化的结果，你这个选择就是这样的选择，没有别的选择。因为新能源基本上是属于民间资本自然流向、自然选择的一个结果，所以其实就是这就是我的问题。那为什么巴黎气候协议会很多人就说你退出巴黎气候协议，你就会伤害到新能源？但是只是说我退出了，但是资本该流向哪里还是流向哪里啊？但是这和新能源的那个特点有关系，你比如说风能和电能。风能和那个太阳能，因为它的发电的是受比如说季节和那个天气的影响，所以不是特别稳定。然后目前的技术，你要因为既有的那个所有的那个就是说基础设施都是为那个煤电这种水电这种长期的那个的传统能源而设定的，新能源它要求有一定的那个基础设施去适应它，所以在最开始投资阶段，新能源它可能投入的钱比较多，而需要克服很多的那个机构的障碍，这些障碍必须要通过政府的层面来解决，没有政府层面的解决，完全通过民间的那措施去通过 lobbying 啊，就是说全球执法的途径、立法的途径来改变那些政策，会比较困难，会花费更长时间。所有这些政府的努力都是为了让新能源的铺就那个就是说变得更容易，变得缩短它的时间，从而为整个全球的人民争取更多的应对气候变化的时间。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川普政府如果宣布就退出巴黎气候协议，就意味着川普政府必然会减少对于新能源的政府投资，是这个意思吗？不一定是投资，政府投资方面可能还算小的一部分，关键是要你的政府这个态度，包括对一些制度的制定，比如说特别是你是不是把那个对传统化石能源的那个就是说补贴给撤销掉，你撤销掉补贴，这就会使新能源在纯粹市场层面的价格方面和传统化石能源有足够的竞争力，你市场看到这个足够的竞争力，就自然会投资更多，然后就会促进新能源发展。但是如果你还是保留对那个传统化石能源大量的补贴，
在这种补贴下维持一种那个传统化石能源的地价，这样新能源就会花比较长的更长的时间来产生和那个传统化石能源的竞争力，这种情况下会拖累新能源的那个普及过程。但是这是属于川普政府他的这个环境政策的制定，这个本身并不受到这个巴黎气候协议的这种约束，对不对？对，是按理说是这样的。好的，谢谢海滨。首先先给我们进行了一下科普啊。那么鉴于这个巴黎气候协议就是这样的一个协议，那么接下来这个问题我想问夏明教授，川普总统在宣布退出巴黎气候协议的时候给出最主要的理由就是他认为这项协议会伤害到美国的就业。那么他引用了一项研究的结论啊，就是说巴黎气候协议会让美国到2025年的时候失去270万个工作岗位。不过我们也听到另外一种说法是说巴黎气候协议实际上会增加美国的就业机会。为什么会有如此截然相反的结论？您认为川普总统做出这个决定最主要的考量到底是什么？你是问我吗？是。OK。那个他这个做出这个决定，主要是考虑到他这个国内政治的需要，就是他认为呢，他代表，那个美国就像这个，煤炭工人和这个就是工业带的这些，就是宾州威斯康星俄亥俄州这些比较说失势的这个工人利益，是他是这个理解。所以说他那个当选这个总统他没有过半，但是他那个可以据统计大概说他的就是坚决的支持大概有20%左右，所以他现在呢，他这样做呢，是迎合这部分选民的这个需求。是，所以于是也就是很多分析认为，川普总统的这个决定，与其说是出于经济的因素做出的决定，不如说是出于政治因素做出的决定啊。那么说到政治因素，川普总统退出巴黎气候协议的决定，在美国的国会是引发了争议。下面我们就连线记者李毅华来了解一下国会议员们对此的反应。毅华你好，给我们介绍一下你在国会掌握到的最新情况好吗？好的，平章。总统川普在星期四在宣布了这个美国将撤出巴黎气候协议的决定之后呢，在国会方面可以说是引发了正反两极的这个回应。在共和党方面呢，可以说是一片赞扬声。我们知道其实现在国会是处在这个休会状态的，不过呢在星期四白宫记者会结束之后呢，共和党的这个议员呢都发表了声明。那么我们首先也先来看到这个参议院多数党领袖麦康奈尔还有众议院议长保罗瑞安的声明呢，都表示支持总统川普所做出来的决定。那么麦康奈尔他在这个他的声明当中就提到了奥巴马总统在巴黎气候协议中所做下的承诺是建立在一个要价昂贵的计划之上，并且没有稳固的立法基础。总统川普撤出了这项不可能实现的任务，并且重申了保护美国中产阶级的承诺，使得全美的矿工工人能够免于面对更高昂的能源价格还有潜在的失业风险。那么麦康奈尔在当中所提到的这个立法基础呢，指的其实是2016年当总统奥巴马他宣布要这个加入美国将加入巴黎气候协议的时候，其实当时参议院是并没有认可的。因此呢，这样的说法也呼应了众议院议长保罗瑞安他所提出来的声明。他在声明当中呢也提到了巴黎气候协议是对美国是不公平的，奥巴马总统是在没有这个参议院同意下签署了巴黎协议，这将导致能源的成本上升，严重冲击美国的中产阶级和低收入者。那么瑞安议长的同时他也呼吁这个美国政府要鼓励美国的能源产业，使得美国的经济能够再次的这个驱动。那么另一方面呢，我们看到民主党方面对于总统川普的这项决定可以说是相当的失望。那么多位的民主党议员都曾经表示，巴黎气候协议其实不只是攸关环境的议题，同时也是攸关于美国的经济还有外交以及这个能源的问题哦。那么同时呢，这个许多的民主党议员也曾经提到说，影响最大的可能都是生活在这个社会底层的这个低收入者或者是弱势族群。那么也还记得上个星期五，参议院少数党领袖舒默呢，曾经率领了一批参议员召开记者会，呼吁总统川普不要退出巴黎气候协议。当时呢，舒默参议员他提到的一点就是说，这个如果美国选择在这个时间点退出了巴黎气候协议的话，很有可能会将这个世界的这个在环境议题上面的这种龙头地位呢，拱手让给了中国。那么舒默参议员呢，他在星期四白宫记者会结束之后呢，也是发表了声明，表示说撤出巴黎气候协议不会使美国成为世界第一，而是在科学认知、全球领导人、保护海岸线还有保护美国经济、地球等方面让美
美国成为最后。那么除此之外呢，众议院少数党领袖南希·佩洛西在今天早上特地就这个有关的问题召开了记者会，他在记者会上也痛批了总统川普的决定是相当不负责任的。除此之外，他还对众议院议长保罗·瑞安的声明做出了具体的回应。我们接下来先来听一段众议院少数党领袖佩洛西他今天在记者会上怎么说。议长的声明说了什么？天哪，他说巴黎气候协议对美国是不公平的，可悲，真的可悲。众议院议长，美国的总统如此错误，如此无知，对美国的未来如此不负责任。昨天有关气候议题所发生的事情，对我们国家来说真的很难堪，这对他个人也很难堪，他未来要如何向他的子孙交代？是的，除了这个共和党一片赞扬声之外呢，其实在共和党里头呢也有极少数的议员对于总统川普的决定是表示相当失望的。首先我们就先来看到了来自纽约州的这个共和党籍的众议员斯坦福廷克。那么这位众议员非常的年轻，只有33岁哦。那他在这个总统宣布了他的决定之后呢，是发表了声明，表示这项决定呢总统可以说是被误导的，并且呢有可能会损害全球正在打击气候变迁的努力，同时也使得美国被这个世界的盟友所孤立。那么另外一位也表示反对这一项这个决定的共和党籍议员呢，则是来自缅因州的参议员柯林斯。那么柯林斯议员呢，他是直接用失望来形容他对这项决定的感想。平章，好的，谢谢易华的连线报道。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继续连线万明教授啊，我们是看到退出巴黎气候协议在民主党方面是受到了很多的指责，那么在共和党方面也并未获得一致的支持。其实我们知道这个决定即便是在川普总统身边的这个智囊小圈子里面也是存在争议的，那么他的首席策略师史蒂夫·班农是支持这个决定的，但是川普的女儿伊万卡还有国务卿蒂勒森都不支持这个决定。所以万明教授，退出巴黎气候协议这样的一个决定会给川普总统在国内带来怎样的政治影响呢？您看来？我想它只会加剧这个美国国内政治的对立化，因为这个共和党很多的人是不支持这个气候这国际协定，他们的认为呢，这个这是完全是谎言，这个全球温暖化与这个人的活动没有什么关系。另外一方面呢，因为他们现在这个美国这个两党，这个共和党、民主党这个对立非常的非常严峻，就是说很多问题呢没有交集。那他认为呢，这是奥巴马总统做出的这个政策呢，他们就要反对。当然，共和党里有一些的人呢，也不是说完全支持这个事情，但是从这个方面来看呢，他肯定是照顾他自己的支持者。那么，因为那个我们看到报道说，就说所谓他这个，比如说他的白宫内部那个圈子里，因为他们比较全球化，考虑到这个经济影响，美国的这个全球领导者的地位，但是他们会讲到说，这个川普在竞选甚至在当选这个总统之后，他去那些政治集会，他这个支持者，那些人都是一致要求这个退出这个巴黎协议，他们反对全球化的，是属于这个美国第一的这个就是比较狭隘的这个国家利益的支持者。嗯，所以您认为川普总统退出巴黎气候协定去兑现他的这样的一个竞选承诺，会有助于他巩固他的这个竞选的 base， 就是他这个基本选民的群体吗？他那个选举那个这个。就是刚才我提到，就是他坚决支持者的是20%多。那么我们最近看到民调呢，美国大部分的这个选民还是主张的美国留在这个巴黎协定。就是说他呢，支持他当选的时候，有一些呢比较是，就是说可以说模棱两可的。所以这些我们还要看，就是说他最近这些作为能不能。那就是能支持他再选，那么目前来看呢，他还是说坚决支持他的还是少数派。嗯，好，海滨啊，我们知道这个退出的程序是要进行将近4年，也就是要到2020年的11月4号才算是正式退出了。对。那么这意味着什么？就是从现在到2020年11月4号，那么美国就可以不再兑现他在巴黎气候协定当中的这些承诺了吗？应当是这样，就是说这个程序其实是。协议生效之后
头三年不准提的退出的事情，然后三年期限过后你才可以申请退出，然后最申请递交申请之后最快一年之内能得到批准，你可以正式退出。所以最后到了那个十一月，就是2020年的十一月四号，对对。那所以就是说，现在其实即使川普总统做出了这样的宣布，美国还是留在巴黎气候协议里的，对对对，还是要兑现那些承诺的。对，所以说我觉得他是很奇怪，他其实可以不说，但是就像他之前所做的一切一样，对 EPA 这些就是环保所做的一些阻挠性的那个方案。对，照样可以就达到这些，就是说，不执行美国所承诺的那些事情的那个结果。所以我猜测他现在提出就是高调提出，其实只不过是一个声明而已，没有启动任何那个退出程序。所以更多是情况下，他是想向他的选民表证，他是在为美国争取更多利益。你看他提到了他要再就要重启那个就说谈判，然后呢，但是美国的那个盟友已经就明确拒绝了，就在谈判。而且我们知道，2020年11月4号，那时候是美国又进行了一次总统大选，对对对，当然是不是有新总统不知道，但是肯定之前美国选民是要再选一次总统的。那如果要是说下一任总统决定美国还是重返巴黎气候协议，那等于是川普总统做出的这个宣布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对，是吗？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对。那么如果假如说啊，美国真的是完全退出了巴黎气候协议，这个会对全球的这个碳排放啊，包括这个环境变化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因为我们现在已经听到，在总统做出这样的宣布了之后，美国的很多大企业，还有一些比较大的州，像纽约州啊，还有加州啊，还有一些大的城市，比如说匹兹堡啊，对，然后他们都宣布说，即使是总统宣布退出巴黎气候协议，我们还是要按照这个协议的要求来执行。所以即使总统做出了这样的宣布，是不是会对全球的气候变化真的有实质性的影响吗？我觉得关键在于那个，就是说美国国内企业各州各城市它的具体行动，同时也关键在于那个世界其他各国国家他们的行动。就是说理论上说，如果美国的各州各个城市因为这个决定反而更加巩固甚至加强他们对气候变化他们的行动的话，是会抵消那个就是说政策上的一些原因。包括你看，就在昨天那个加州华盛顿州和那纽约州也宣布结成新的那个气候联盟，他们就占据了美国好像总人口的6800万人口，然后占总 GDP 的那个可能20%左右。如果更多的加入进来，然后是会促进美国的那整体的那个应对气候变化措施的那个进程的。而且从根本上说，你一个国家加入这个巴黎气候协定，就是为了发动民间的力量，要民间的力量来进程。然后同时在国际上而言，如果中国、欧盟带领其他发展中国家一起来说，更加巩固他们的那个决心，然后甚至在2020年之前又加强他们那个提出新的那个，就是说自主那个贡献是一种更具野心的贡献的话，我认为那个美国退出其实是不是很就是。政府层面的退出其实不是那么重要，但是这么多条件的同时起作用才行。是。那么接下来这个问题我想问万明教授啊，川普总统表示在退出巴黎气候协定之后呢，美国是要跟其他国家来重新谈判，之后我们就看到德国、法国和意大利领导人几乎是在第一时间发表联合声明啊，表示巴黎气候协议不可逆转，也不打算再跟美国重新谈判，可以说态度是非常的强硬。另外我们还看到很多这个另外的欧洲国家的领导人是对川普此举表达了强烈的不满，所以这件事情是否会给美国带来外交的危局，也就是说会影响到美国同欧洲盟友的关系，甚至是美国的国际形象呢？我想他那个从重点来看呢，一定会对美国的这个全球领导者的地位呢有很大的负面影响。因为那个他说的就是说再谈判呢，其实我想他也不是很认真的。我想你看他那个在演说的时候，你一定只知道他只是这么讲一下而已。那个他最近他这个他问题是说，不光是说这个巴黎气候协定，还有其他一系列的事情。所以呢，一般的现在就是在美国这个政策这个研究者或者说其他国家也是认为呢，就是说川普总统他现在在所做的事情呢，是就是说是要等于要改变美国在二战之后建立的自由的国际的秩序，那就是要这个民主自由的这个原则，多边主义，这个国际合作，然后这个全球这个自由经济。那他现在这个想法呢和做法呢，主要说是要以美国第一。那么呢，你可以看到最近来啊，他跟这个就西欧的这个关系处得不好，就是以前的传统的这个盟友啊，就是民主国家，反而呢就是说呢批评者认为呢他是跟这个以前比较独裁的这
政权走得比较近。所以现在这件事情出来了之后呢，我们也听到很多声音，就是说其实是美国将自己的国际领导力拱手让于中国。您怎么看待这样的一个说法？三十秒的时间。他那个这个领导者他会削弱，但是不是中国能接过来或愿意接过来，那是另外一件的事情。我想他们会中国会做的更多一些，但不会做到像以前美国所愿意做到那样。嗯，好的，由于时间的关系呢，我们今天只能先聊到这里了。感谢马海滨先生和万明教授今天参加我们的节目。嘉宾在节目中所发表的观点是个人观点，并不代表美国之音。美国之音 VOA 卫视全面改版，星期二到星期六每天早上6点到7点推出新节目《美国观察》，为您掌握美国最新消息。周一到周四每天晚上9点到10点，时事大家谈，洞察中国焦点，剖析社会现实。周五晚上9点到10点，焦点对话，多角度讨论中国热点话题。周六晚上9点到10点 VOA 卫视周末专辑，跟着美国万花筒走进美国。周日晚上8点到9点，解密时刻，带您寻找历史真相。周日晚上9点到10点，海峡论坛，从台北和华盛顿探讨两岸现状。美国之音的脸书和 YouTube 网页同时直播 VOA 卫视现场节目，欢迎您通过电话和网络与主持人交流，向来宾提问。通晓美中大事，锁定美国之音 VOA 卫视。之前美国观察，欢迎您继续关注。针对高技术人才的 H-1B 工作签证项目，撑起了美国西岸硅谷科技产业的半边天。川普政府称将对移民政策进行审阅和改革，可能发生的改变将对硅谷产生巨大的影响。有关详情请看美国之音记者海伦从旧金山发来的报道。这里是旧金山，毗邻高科技企业聚集的硅谷地区，这里生活着来自于中国、印度、伊朗等世界各国的外地人，他们的雇主可能是谷歌、脸书等大家都耳熟能详的主流大科技公司，也可能是五花八门不断涌现的初创公司。他们中很多人都是持 H-1B 工作签证在这里工作和生活。美国总统川普今年早些时候签署行政命令，要求重新审阅移民雇用法规，这给 H-1B 签证项目也带来了不确定性。因此6月1日在美国之音旧金山分部的开幕活动上，国会议员、企业家、行业人士等对高科技产业及移民的未来进行了一番探讨。在民主党籍国会众议员罗康纳看来，对他所代表的以硅谷为主的选区来说，移民的参与和贡献是十分宝贵的。我们想要被挑战，不同文化背景的人来到这里挑战我们，他们以不同的方式看待问题，这就促使了创造和革新的产生。我认为这之间是有关联的，所以我们想要确保企业家们可以在这里留下来，在这里创建他们的公司，而不是去印度、巴西或是中国。我们想要确保那些在不同领域有才华的人们在美国创造更多的工作机会。据《纽约时报》报道，估计美国目前持 H-1B 签证的外国人在65万到90万之间，这一项目的大部分签证都发放给了科技公司。 H-1B 签证项目得以让硅谷众多的高科技产业公司从美国海外雇佣大量的员工，
支持这一签证的人认为，这帮助解决了美国本土技能人才短缺的问题。而反对的声音则称，企业利用 H-1B 签证从海外雇佣廉价的员工，来替代美国本土有经验但是薪酬却更高的员工。加州大学戴维斯分校计算机专业教授诺曼·麦特洛夫对 H-1B 签证有近25年的调查和研究，他强烈抨击这一签证项目。其实呢，这个节目呢，有很多很多问题啊，就是很不公平的。目的呢是请比较便宜的工人呢，还有 immobile 就是不能动啊。比如说啊，我跟一个公司啊，工作，我不可以动，不可以搬去，搬去别的公司。所以呢，公司呢很利用我，对不对？OK。他解释说，这个签证项目不仅使很多可以胜任同样工作的美国人得不到工作机会，同时也因为签证由雇主担保的性质，让受雇的外国员工不断受到企业剥削。尽管如此，18岁移民美国的伊朗裔企业家、投资人卡姆兰·艾拉汉依然认为，美国应该为才华出众的移民创造更好的条件，鼓励他们留在美国创造价值。你看到有很多来自不同国家、不同宗教、不同种族的人来到这里，在硅谷这么融合的工作，我相信这是人类未来完美的模式，因为我们不能自我分离，说这群是法国人，这群是中国人，这群是美国人。我们应该说我们都是人类，我们会做对我们的地球最有利的事情。What is best for our planet?硅谷和在这里生活的众多外籍员工都将继续关注未来华盛顿会如何改革移民法规和政策。美国之音记者海伦，旧金山报道。那么今天是美国第一任总统乔治·华盛顿的夫人玛莎·华盛顿286年诞辰纪念日。维吉尼亚州佛农山庄庆祝华盛顿夫人生日的同时，也在华盛顿故居旁安排了一场新公民的入籍仪式。下面我们就连线美国之音记者卡拉，了解具体情况。卡拉，你好。乔治，你好。我现在所处的位置呢，就是维吉尼亚州的佛农山庄，这是乔治华盛顿总统的故居。我们知道，乔治华盛顿总统呢，他是美国的第一任总统，也是被视为一个国父级的人物了。所以他的故居佛农山庄呢，一直是一个举办新公民入籍仪式的一个非常热门的地点。那么今天这场仪式举办的这个位置呢，就是在他的故居的旁边的草坪上，一侧呢就是华盛顿总统生前所住过的房子，那么另一侧呢就是环绕华盛顿特区的波多马克河，风景非常的优美。而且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这个天气呢也是非常的宜人的。那就在这里，今天有来自38个国家的一共是有100名移民是在这里宣誓成为了美国的最新一批的这个美国公民。那么今天出席这个仪式的呢，还有是由这个演员扮演的华盛顿的夫人玛莎。那么她在仪式上所进行了讲话，那么她也讲到呢，她的家庭和华盛顿的家庭呢都是来自英国的移民。那么她也激励这些新公民呢，说只要你有勇气就可以在这个国家有所作为。那么他所描述的这个美国呢，可能和大家在最近的新闻中所看到的美国并不一样。就在昨天的晚上，川普总统还向这个最高法院要求要恢复他曾经颁布的这个旅行禁令，那么主要是针对6个穆斯林国家。那么乔战，刚才你也我们在这个新闻中也看到了，川普总统也是说到说要重新审视这个移民政策，这也使得大家议论这个移民的政策是不是已经有所改变。但是我们今天看到，在今天的仪式上，这38个国家的这个移民呢，其中就有来自伊朗、来自索马里，还有来自苏丹的这个移民，他们也是在今天成为了美国公民。并且从记者之前的这个了解到呢，这个已经进入入籍程序的这些移民呢，他们所经历的过程呢，现在为止还是没有什么改变的。那么今天我们刚才也说到了，是玛莎华盛顿的286年诞辰的纪念日。我们知道这个玛莎华盛顿呢，她是美国的第一任第一夫人啊。那她在独立战
争期间呢，也是长期的陪伴在华盛顿总统的身旁，并且呢，作为第一夫人，她也开创了将自己的家门向普通民众打开的这样一个先例，所以也是非常受到民众爱戴的。那么为此呢，福农山庄也是举行了一些特别的活动，除了今天的这个新移民的入籍仪式以外呢，在明天的傍晚，福农山庄也会特意延长这个营业的时间，并且会组织这个华盛顿夫人主题的这个游览的路线，来庆祝玛莎华盛顿的诞辰。乔振，好的，那我们感谢美国之音记者卡拉在福农山庄为我们带来的连线报道。那么节目的最后，一起来看一看本周的网络和社交媒体上大家都在关注哪些内容。啊，我们现在看到是在这个威斯康辛州的密尔沃基的一个加油站哈，壁炉电视拍摄下一名这个女子趴在车前盖上，阻止小偷偷走她的 SUV。这个疯传的网络视频显示，当嫌疑人爬进 SUV 时，这个梅丽莎·史密斯本能地跳到车上，双手紧紧抓住这个挡风玻璃的刮水器。梅丽莎是这个说偷车贼呢一直在笑她，还连续踩刹车试图把她甩下去。那么最终这个嫌疑人是放弃了车辆，而梅丽莎呢赶紧跳下车并钻进车里，停下了正在行驶但无人驾驶的 SUV。 幸运的是她没有受伤，梅丽莎承认这样并非明智之举，但是她对劫车的这是一个直觉的反应。那么这个俗话说冲动是魔鬼哈，这个秘鲁的裁判就没有梅丽莎这样的好运气了。上个星期，一名这个秘鲁的足球裁判员在比赛中踢了一名因犯规而刚被自己红牌罚下的球员。事件发生在身穿黄色球衣的可可利索体育队和红色球衣的未来保护者队之间的比赛中，最终未来保护者队以3-2击败了对手可可利索体育队。那我们现在再来看世界的另一端，台北市的乘客可以在公交车上接近大自然了。森林公交车的车厢内由兰花和各种蕨类植物所装饰，座位覆盖着郁郁葱葱的青苔，乘客可以在繁忙的通勤中享受花香。森林公交车可以承载20人，停靠台北的主要景点。那么这个公交车是旨在为一己之力改变周遭环境，让台湾美好的现实活动，但很多人希望森林公交车能成为一项固定的服务。那么奥马尔呢，是澳大利亚墨尔本的缅因库恩猫，长120厘米，体重14公斤，它正申请成为世界上最长的猫。目前的记录保持者归属于一只118厘米长的英国缅因库恩猫。3岁的奥马尔和两只狗一起过着轻松愉快的生活，每天以袋鼠肉和小肉末为食。好的，以上就是精彩的一周。好，接下来我们请樊东宁为您介绍周末海峡论坛的节目内容。大家好，我是海峡论坛的主持人樊东宁。这个星期天6月4号，天安门事件28周年当天，我们特别为您邀请到六四学运领袖、华人民主书院董事会主席王丹做客海峡论坛，和听众观众朋友们一块来探讨回顾六四这个历史的伤口究竟对于最近发生的李明哲案，还有两岸当前的政治局势，有着什么样的意义？敬请锁定本周日晚9点到10点的海峡论坛。我们星期天见。好的，今天美国观察的全部内容就是这些，希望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周见。